自从芒果开始生蛋，我每天就过得心惊胆战。为了做窝，家里能啃的、不能啃的都被他啃了。我去给他洗个食盆的功夫，18块没了；换个水的功夫，30块没了。他出来10分钟，我资产立减50块。芒果，你是吞金兽吗？还记得我之前给芒果添粮，结果勺子食盒都被抢走吧？现在每天给芒果喂食都是一场战斗，这辈子我都没想过自己的身手可以这么敏捷。往笼子里放发芽粮那就更难了。芒果，你不是要找材料做窝吗？快去！就趁现在。上学那会儿哪能想到这36G 是养鸟用的呀？目前芒果孵蛋已经有20多天了，精神状态脑袋不疼吗？